世界太啰嗦，不分对和错。像我这样的老百姓，谁能在乎我？老百姓终于到站了！哇，看看今天找到一个绝佳露营地啊！哇，今天冒雨翻越河南大山，这绵绵细雨呀，秋风萧瑟。哎呀，这露营地太应景了啊！哇，这是白云小镇，云掉了。这还属于河南，这是哪儿啊？这是。哇，赶紧到这个廊亭里面避避雨。哇，亭子下面还有一条小河呀。哇，今天雨后的风景更美啊。就是有点冷啊，我这大棉袄都穿上了。哇，这一下雨，这个水都是浑的了啊，都是黄的了。嘿，这叫秋风萧瑟啊，洪波涌起，日月之行，若出其中。星汉灿烂，若出其里；幸甚至哉，得以永志。哇，太漂亮了！这小风景，有山有水有树林啊！哎，今天不走了啊，今天就在这儿，咱们露营、吃药、做麻辣鲜香，太漂亮了！哇！干了不行，嘿嘿嘿，看看今天可厉害了啊！哇，今天花了20块钱买了一只大猪蹄呀，老板娘已经剁成大块了啊！哎，今天的下酒菜，爆炒香辣猪蹄，嘿嘿嘿，这开炸，等不及了，直接听着我的哇，开干！哇，油光锃亮啊！开火，倒点93年的老机油，哇，多倒点，这家的香呢！油温80%热，直接放10颗小米辣，爆香了！哇呀，放了！哇，大猪蹄直接爆了！这，哇，我抽泥了！哎呀！不要动，先把猪蹄儿煎一下啊，必须煎得焦香酥脆的，哇，这家的香啊！世界太啰嗦，不分对和错。像我这样的老百姓，谁能在乎我？哇，看看，这猪蹄煎的，哇，猪油都煸出来了啊！这家过瘾了，桂皮、八角、香叶，乱七八糟的一起炒。哇，丢了！大辣椒这家煎的糊香的了。行了，下面开始调料啊，看看今天几酱合一。哇，先放一勺豆瓣酱，再来一勺辣椒酱、猪头酱、黄豆酱，倒点蚝油。3颗小冰糖，不了，最后倒点鸡精，哇，妙香！哇，5酱融为一体，看看这小颜色，那儿一下就上来了啊！干了吧些，最后再倒点88门的老啤酒，哇，去香增腥啊！行了，最后就直接焖个7-7，
988秒，哈哈，老厉害了！哇，老早就听着这香味了啊！时辰一到，开锅了！哇，看，汤汁酱浓了，哇，色香味俱全的。咦，这猪蹄绝了！最后再来点配菜，哇，要不得了！哇，看，立马就色香味俱全了啊！这回再炒个77。111秒，老厉害了，这个哇，太香了！爆炒香辣猪蹄儿，哇，这就出锅了啊！看看有没有食欲？这家今天这家的超常发挥了啊！哎，好菜配好酒，必须百家体呀！把这大脑都穿上了，妙啊！哎，先调个鸡尾酒，给它撂下。哎，今天还是3料合一啊！哇，这家没出河南的这一瓶兑完了，这家色素颜色淡呢。哎，兑点这个，哇，一下就通透了。先拽死一个，解解渴。再见。尿下，今天多喝点白的吧，今天冷啊。哎，1担2，舒筋活血，消炎止痛。哇，多了，这家满了。喝一个。哎呀嗨！绝了！哎呀，赶紧尝尝我的大猪蹄！哇，看看这颜色，哇，色香味俱全的，还不知道几分熟啊！哎呀，看看，香的流油啊！哇！但是，哎呀嗨，嚼不烂直接咽了，哎呀过瘾！不用筷子，7分熟。哇，今天做的太香了，香辣炸猪蹄。麻辣鲜香，刚去啊！哎呀，太香了！完了，猪蹄骨留着，晚上做一个香辣猪蹄大烩面，这家过瘾。喝一个。哎呀嗨，绝了！哎，再配点河南的大馍，1块钱1个呀，葱花的。哎呀，荤素搭配，绝了！挑个大的，看看，这家香的流油啊！
哇，满满的胶原蛋白呀！哇，这大筋绝了，嗨，忒香了啊！哎呀，又高个又丢丢啊！缺氧了，那家鬼拽死一个，解解渴。哎呀，狮子，尿下。嘿，哇，这大头发，这是我的头发吗？咋头发都这么多的？这啥都有啊，这还有泥呢。呵，看这嘎吱嘎吱的。哎呀呵，小狗来了！哎呀呵，来我的猪蹄骨！哎呀，你看看，这家老香了。哎，来，一人一个。哎呀，这我晚上烩面用的，给你啃了啊！哎呀，掉跑了。